大家好，我是梅梅，现在都是晚上6点了。今天我要带我宝贝去我们的另一个市拿药，现在我还不知道什么情况。今天上午打电话咨询了一下，要不要做核酸？那边另外一个市的医院他说不用做核酸。我女儿咳嗽的厉害呀，现在外面也买不到药，我们县城里面的药吃了也不管用。另外一个是开儿童的药比较好，所以说打算去另外一个是跟他拿，现在马上去接他，晚上去，不然的话星期六、星期天他又有课，又没时间。儿科的了。好，谢谢哈。要开钱。哦天哪，晚上来都还有这么多人。现在是晚上7点半，还有这么多人在这里排队。给你录下来，就在这闹的，那你就不要闹，现在在那里排队等待，太多孩子咳嗽的了。看到我们上来开车都开了1个小时，只是晚上路况不熟，行驶40多分钟，晚上我开了1个小时。无诊室就诊，请刚刚新麦阳性新麦无诊室就诊。市诊室在哪里哦？请标签2号少女城带3诊室就诊，请标签。我在这高热这里。哦，在这里。坐到一儿。哪门不好嘛？渴得很。渴了好久了。流不流鼻子啊那些嘛？有点流鼻子。白天去的更凶嘛，晚上还是都差不多。晚上也去。住院不得行噻，在卫院不方便，又要就是检查的话，支原体今天出来不到哦，要明天没有发烧那些哈。没有。今天出来不到，有个结果要明天再出来得到哦。明天上来拿嘛。就是抽个血，然后照个中线，心脏都移了。你先去交了费，然后先找护士抽血哈。对，这个要抽血，怕痛，摸得痛。宝贝还在这里来等报告，来享受一下按摩。15分钟7块8毛8，其实半个小时更划算，12块多。但是我们等不了那么久，所以说让他享受15分钟吧。放开一个，晚上拿完药了，现在都已经快9点了。晚上，我不想吃，我女儿跟我姐姐来，一个人吃了1份，我女儿吃的素面，我姐姐吃的牛肉米线，吃了就回家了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回去了，都已经是9点过了。好，谢谢哈。今天是第2天了，第2天下午3点半我们才来取到报告，现在去找医生看一下什么结果。是做的哪个了这个？啊？这个眼流水刺激了他那个局部，刺激了嘛眼流水。就是这个，看嘛，他每次一正经的咳哭了就会这样，2、3天就消的。那可能是局部他个眼睛它刺激了嘞。刺激了。那有时候就咳哭了2、3天过了，自己会消。它是支原体还没有感染嘎。就是支原体感染的，那个就是。那他这个值不是在那个正常范围吗？哪里嘛？3.2的嘛，你正常这个是阴性的，有是强阳性。就感染支原体感染了是吧？啊，是啊。这开药嘎。嗯。哦，支原体感染了，咳个半个月啊。
我说那啥子紧了都不好嘛，只要你感染了就更麻烦。刚刚去问了那个医生，就是支原体感染了，这个还比较麻烦。然后他说我不住雾化的话，就跟我开的药，但是开的药的话，他就说这个医院里面都只有国产的，然后他让我在外面去买这个进口的西舒美，他说这个是比较好的，这个进口的。是进口的嘎，阿奇霉素干红体，这3个字跟你的3个字是一模一样的。是进口的嘛？他说是进口的，他说在外头买的更好。这是一条熟悉的路，走过了多少寂寞辛苦。